我们车子在行驶到10多万公里以后啊，会出现一个什么现象呢？在开车的时候，方向盘会发麻，屁股也会发麻，脚底也会发麻。如果我们走到一定的速度的时候，超过60码、70码的时候，它就好了，不麻了。比如说这台车，他说黄师傅，我这个车子里面好响好响，你去帮我试下车。结果我就把这个发动机盖给它打开来，我说你启动。我手当碰到这个车架子的时候，我就感觉我手心呐发麻。这个振动频率有点像什么？就是跟我们抓到方向盘的频率，屁股上、脚底下。还有我们手上的频率是一样的，所以说我就知道它的发动机的机脚损坏了。我们来做个测试，来证明一下是不是发动机的脚到底坏没坏。因为这个发动机啊比较低吧哈，我们用这个卧底伸到油底壳底下去，伸进去，我们轻轻地把它顶起来，看好，我顶起来了。这个我的左手啊就明显的不抖了，其实坐的车子的感觉是一样的。我现在把千斤顶给放掉，好，车身下去了啊，我把千斤顶放了之后，手掌跟这个灯的接触啊，就明显在颤抖。现在我们用这种测试方法，可以肯定就是这个发动机的机脚坏了，更换它。这个车身发麻，手上发麻，还有脚底下、油门上、踏板上发麻，马上迎刃而解。我老黄拍的视频呢，有的东西能修复，我尽量把它修复起来，但是不是讲所有的东西永远用下去就永远可以修复，不是这样的哈。比如像这台车年龄比较大了，开的公里数相对来讲比较多的，这个车主过来发现这两个球笼啊，外球笼的防尘罩全部损坏，到了什么程度呢？拐弯的时候都有啪啦啪、啪啦啪啦响。很简单，把外球笼换掉就可以了。但是我检查了，它内球笼也松了，因为公里数很多。如果假如说我们现在单独的把外球笼换掉以后，外球笼是新的，间隙很紧，但是内球笼的间隙大了，这个间隙就全部集中到这个旧的上面去了。这个时候一起步以后，嘎啦嘎啦，这个产生这个响声，非常烦人。所以说这个车子我们就不能再修了，我们把它整个总成要换掉，可能我们这个问题解决了。这个总成我们不要去买原厂的，买品牌件就足够了。这个提醒可能值10几万甚至更多，我觉得有必要说出来。如果你现在打算买车换车的，最好能听我说完，对汽车市场的了解，大概可以预判接下来的这1、2年甚至3、5年，很多汽车销售机构会推出特别多的优惠的活动。在你动心之前，一定要记住一点，凡是让你先给钱的，过段时间再提车的，你都要特别的小心，危险程度和你给的钱多少成正比的。正常的汽车销售是很低比例的定金加上正常范围的优惠，一般汽车销售都鼓励你贷款买车，因为他们可以捞到一部分所谓的服务费。如果是定金比例很高，甚至要求全款，然后用一堆的优惠来勾引你，那就是非常危险的。你千万不要觉得人家的店的面积大，又是大品牌，放松警惕。很多地方已经出现了老牌子的 4S 店跑路的现象，这种事情可能接下来会越来越多，因为汽车市场正面临着大洗牌，新力量的崛起严重挤压了老品牌的空间。很多老品牌之前活得很好，现在可能是负债累累，压力山大。而这些销售机构和品牌只是业务合作关系，你别指望品牌方会帮你处理这类的风险，因为人家一旦跑路，品牌方也是被坑的对象。更何况多少品牌方自己都朝不保夕的，是不是这个理呢？所以买车要留神，越是冷门的品牌，下滑严重的品牌，越是要格外的慎重。希望更多点赞，让更多人看到。现在新能源车大部分人都喜欢，但是买新能源车的时候一不小心可能就会掉入陷阱。买新能源车一定要注意这一点，不然几十万块钱就真的打水漂了。我就不说具体的车型了，没记错的话，新车要10几20万，停到我这里快有1年了。为什么呢？程序丢失了，我们已经没有任何办法了。厂家的师傅我私自把他请过来了，也没有办法。因为什么？这款车的程序当初是一家比较小的公司做的，现在这家小公司没有了，倒闭了，所以说这个问题就成了一个死结。这台车放到这里可能只能停在这里摆烂了。新能源车和燃油车有很大的区别，我们燃油车强调的是3大件：底盘、发动机、变速箱，而新能源车电池、电控才是核心，而控制系统都是电脑板加程序。电脑板呢是可以修的，而程序出了问题，修理厂是没有一点办法的。厂家如果是自己开发的程序还好，如果是外包的，那就很危险了。搞不好硬件没有问题，就是用不了，变成了一堆废铁。提醒各位，选新能源车尽量选择行业知名的品牌，有自主研发能力的，少去碰那些冷门的，搞得不好就是一堆拼凑，出了问题厂家跟我一样没有办法，可是你的钱呢都是真金白银的出去了，是不是这个道理呢？同意老黄的观点吧。冬季快过去了，很多粉丝问我，
为什么我这冬天的油耗比其他季节的油耗都要高得很多？今天老黄就跟大家讲一下，有以下几点原因。第一，冬天气温低，发动机所需要的热能更多，发动机要多做工才能维持工作温度。具体表现在环境温度过低，会导致燃油的雾化性差，燃烧效率低。由于气温低，水在循环的时候也会带走一部分热量，会使发动机不能保持正常的工作温度。那么发动机为了保持原有的功率输出，电脑就会增加发动机的喷油量，你的油耗自然也就会升高了。第二，冬季你在车内用暖气也会增加耗油量。但有的人问了，黄师傅，你之前不说空调产生的暖风，如果不用也是会产生的，暖风不开，热能也就是白白的浪费掉了嘛？的确，理论上讲，发动机的冷却水的热量不用也会产生的，但其实发动机的水箱水如果不够热的时候，没有达到85到98度时，这个时候暖风打开，为了使车内温度能够短时间的达到设定的温度，发动机就要额外的多做工，产生更多的热能供给车内，这是需要额外的增加我们的油耗。第三，原地热车时间过长，耗油量也会增加。许多人冬天早上用车的时候有原地热车的习惯，这个时候环境温度很低，发动机为了让怠速的时候转速正常，就会启动加浓系统，增加辅助喷油量，这个时候也是很费油的。原地热车可以，但不建议热车时间过长，这样发动机产生的能量就会白白的浪费掉。第四，节温器损坏在冬季会严重的影响我们油耗。节温器的作用是什么呢？节温器是让我们发动机的水温保持在85到98度最佳温度之间，如果我们节温器损坏了，就达不到我们最佳燃烧温度。所以冬季油耗增加跟发动机的水温有着直接的联系。发现发动机水温不正常的时候，要及时的检查和维修。我说的这几点都是针对冬季短距离行驶，比如市区通勤代步之类的，这个时候你会发现油耗跟其他季节比会高出一些，因为我们距离短，发动机的水温还没有上来，没有达到最佳工作温度，你就到了目的地，油耗自然也就高了。说了这么多，听懂了吧？有车辆不懂的问题，点赞关注我老黄。我们每当进修理厂修车的时候，我们得换减震器、换轴承等等，把轮胎卸下来的时候，装上去的时候，请你多个心眼。这辆车就是个典型的例子。舅舅是我的好朋友，外省的车，告诉舅舅说，我今天开车的时候，每次我们转弯的时候，我的车子就摆得不得了，方向助力油换掉了，还建议他再不行的话就换方向机。他舅舅就给我打了电话，就咨询了我一下，我可能说，我说轮胎螺丝你松了吧？你看一下，果不其然，发现了右后胎4个螺丝剩了1个了。你别看这个螺丝小小的，它并不是很贵的，但是它对安全影响极大。这个车子如果假如说它在跑80码的时候，这个轮胎飞掉了，它可能是会在立交桥上打转。在高速公路上，如果120码，就不可想象的是什么样的后果。我们去修车的时候，一旦要拆轮子，拆完轮子以后，你可能在旁边，你就善意的提醒一下师傅，我的轮胎螺丝装紧了没有？这台车子的这个螺丝松动情况，我给大家模拟一下，可能是这种问题。我这个轮胎3个轮胎螺丝装进去了，我第4个轮胎螺丝装进去，我修完了以后呢，我把这几个螺丝给它装起来，我再装一下，这个时候我把它一放，别人一叫黄师傅，我走了，轮胎螺丝紧没紧我忘记了，我认为的紧了，其实轮胎螺丝没有压紧。这个时候要做件什么事哈？可能这位师傅就忘记了，因为刚刚紧的在上面紧的不够啊，最后这一道工序忘记了。这个最后一道工序没紧的时候，半个月或者10几天的时候，我们的轮胎螺丝就会松掉，那个后面的螺丝可能就是这样出现的。所以说我们自己在旁边善意的提醒一句，可能对你的车子会有很大很大的好处。今天差点就被骗了，这位宝马的车主，一位小姐姐，她过来，黄师傅，我这个车子啊跑到100码啊，就抖得很厉害，我后排就吃胎。我说你平衡做了吧？我做了平衡。那这个有点奇怪了哈，我的经验明明告诉我，肯定是动平衡的问题，因为底盘我都检查了，没有任何东西松动。因为我们看它的铅块呀，这个铅块呀都是很陈旧带着泥巴的，它肯定没做，才做几天就这个动平衡，它这个铅块是会很新的。你看我们这个，看到这个铅块吧，是新的。为了说服车主来做这个动平衡，我跟他说，底盘你没有问题，我可以保证，如果假如说朝着其他什么问题，黄叔免费给你修好，这个平衡出来了，相差这么大，在高速100码的时候，我们基本上手上就有发震发麻的感觉。我们现在数据相差比较大，把平衡一做好，基本上我们就可以把问题给解决掉。好了，你看我们师傅已经把它做完了，0对0。现在我们就是把平衡做好了，我基本上可以告诉他没有问题了。明明没有做动平衡，为什么车主相信了呢？车主是为了省钱吧？其实他不是的，他只是太相信做动平衡这个店了。这种事啊，在修车界经常发生。做动平衡
其实很简单的，这个做动平衡的小师傅他就是不认真偷懒，直接骗客户说是做过了。大多数的时候他一般不会出现问题，因为你很少跑高速嘛。动平衡在高速上最会体现出来的，但有一部分在高速上它就是会抖动的。我在这里跟同行讲2句话：第一件就是做事别偷懒；第二件，你在修车的时候不要太过分的相信车主讲的东西了。也许这个时候车主是被别人忽悠过了，再到你这里检查，是吧？你不要太相信，相信自己的判断能力。最主要的还是提醒车主，修车也要留个心。新能源车确实很好，但是在驾驶上呢，我们要颠覆自己的原来传统的驾驶习惯。宝马混动车就是一个小小的失误，造成了什么？在 4S 店10万块钱的损失。怎么回事？这个车子在驾驶的过程中，认为自己的车子底盘高，就磕了一个石头。看到这里，10万块钱就在这个地方，这是个电池散热器，在底盘上磕了一下，把电池散热器磕漏了，使我们的防冻液就漏上了电池的底部，造成我们电池报绝缘故障，在 4S 店将近10万块钱，整个电池换掉，车主就到了我们这来了。我们这个时候呢，可以将损坏的电池呢进行维修，这个费用大多少？他要10万，我们就几万块钱就可以把这故障给它排除掉。当然，在修的过程中呢，要很长很长的时间来进行测试，不停的测试。看一下我们这些电池，我们现在太阳底下暴晒，这电池我们都修复好了。来，我们来测试一下哈。它有550，我再测了另外一个。好，我们这电池基本上修好了，这个车上这一组电池基本上修好了，成本比较高，但是呢，跟 4S 店的更换呢要便宜的多得多。我们开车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千万不要磕磕碰碰，一旦磕碰了以后，冷却液给它出来了以后，对不起了，对你电池可能就是毁灭性的。东风日产轩逸原来的油耗是6点几，现在油耗变成了8点几，车主呢已经做了很多东西了，节气门清洗了，积碳清洗了，进气管清洗，火花塞、点火线圈全部搞了，还是耗油高。但是有一点，我现在读故障码没有任何故障码，发动机也走得很好，为什么它还耗油呢？我们用数据流来读一下，找一下原因，看看是不是其他什么问题。我怀疑节温器出了问题。点开节温器，看到没有？冷却温度87度，进气温度现在很好。现在我们再去什么？我们出去跑快速。如果在快速的情况下，水温呢不但不升，反而往下降，对不起了，节温器就有问题了。我们去试一下。大家知道，发动机的最佳燃烧温度是87度到95度之间，所以说现在我们的水温呢，就一定要什么呢？要把它上来。现在温度，你看我们停下来，刚刚走它是91度，随着我们的速度增加，它的水温就一直往下掉，这就是代表了节温器损坏了。节温器是在不正常的工作状态。你看，稍微这么一点的速度，在40、50码的速度，水温就掉下来了，节温器就证明这个节温器有问题。现在我们停下来了，水温就不停地往上涨。我们用电脑去检测它是查不到这个问题的，看水温表它也是不动的。所以说我们要通过数据流去检查水温是不是上来了。为什么我们在试车的时候开得越快水温越低呢？也就是这个节温器打开了，好了，它不关的，它关不起来了，它节不了温了。所以你速度越快，你的循环越厉害，发动机的水温就达不到最佳的燃烧温度，燃烧的温度你的耗油量就大，因为车子是冷的，耗油量就大。就是这个原理。现在我们轻混的车子很多，它的技术并不是高不可攀的。比方说这个奥迪 A8 轻混的起发电机，也就是它带启动又发电的，也就是说它既能启动汽油发电机，又可以充电到这个电瓶里来，叫起发电机出了问题了。什么问题呢？ IGBT 这块模块烧掉了，可以索赔的。但是呢，要从德国运过来，大概要6个月的时间，意味着这半年的时间，这个车主没车开了，这个车主就很烦恼，就找到我们这来，宁肯自己花几千块钱把它维修一下。这个电机买一个多少钱？提醒大家一下哈，买一个这个2万8左右。刚刚师傅操作已经更换好了，现在我们做一个测试，是不是修好了？开始测试。开始，才转了。我们电机在高速旋转，我们电机已经在高速旋转了。
通过我们刚刚测试，我们的师傅刚刚测试，我们的这个发电机已经修好了。这辆奇骏好朋友的车打电话给我，黄师傅，我实在不敢开了，我的车子就扔在这里了，方向机已经哐哐哐哐哐，听一下声音，有好大的油动间隙。你检查过几次？建议换方向机、换底盘的衬套，因为这个车子在我手上修过几次，只是在 4S 店抬了一次发动机下来，总共车子才6万多公里。我说你方向机不可能换，我想到了可能是什么问题，所以我们现在来检查一下。果然给黄师傅说中了，看到吧？这个螺丝就是松的，看啊，这个螺丝我就用手轻轻的把它卸下来。我想它这台发动机的时候，整个元宝梁跟发动机一起沉下去的时候，把这个螺丝拆掉了，拆掉我们的师傅就忘记紧了，就造成了这个方向盘呢如此大的间隙。我们现在把它装起来，听一下那个声音还有吧？有，好，我们再来试一下，启动一下。看，好了，这个螺丝啊，在这个方向里头啊，它起着非常关键的作用。它因为它是一个公花件一个母花件套进去的，它把它锁紧了，否则这个花件就会在这个里头，在这个晃动。提醒一下，在修车的过程中，抬了发动机，修了方向机，我们一旦发现了有这个声音的时候，你就要提醒师傅一下，我的螺丝都上紧没有？这样呢，就会我们造成了不必要的安全隐患。这辆凯越今天早上来找我。黄师傅，把发动机给我换掉，把我下车架给换掉，我的气门室盖呢漏油了。首先我们讲这个气门室盖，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刚刚换的这个气门室盖垫子。为什么换了气门室盖垫它还在继续漏了？这是一个什么工程塑料盖子，因为它很多年了，它这个盖子这俩之间呢扭曲变形了。我就跟他讲，这个盖子你没用了，我们就给它换了一个什么呢？换成这个铝合金的盖子。铝合金的盖子的强度远远的高过了这个塑料盖子，这个气门室盖换上去了，换了这个盖子以后，它就不会漏油。过坎的时候底盘很小，这是两个，这个是两个东西松掉了，换的这两个平衡杆球头它就不会响了。方向盘这开起来是抖，快速也抖，慢的也抖，什么原因呢？这外胎它起了鼓变形，变形吗？看到吧？我们走越平的路上越慢的时候，我们的方向盘就会有这种感觉。所以说呢，方向机不需要换。混拉杆也不需要换，还有下车架衬套，它都是好的，车头它是好的，这个衬套跟这个衬套也是好的，所以说下面部分基本上没有什么问题。刚刚问了一下前台，我们现在这些东西把它更换掉了，包括它保养，我们1000块钱之内就可以把它解决掉，都划算了。我们在去保养的过程中啊，多问几家，不要去专门去看到啊，这个师傅讲了，我们凭感觉方向盘这么摆动，我们就去换方向机，底下响我们就去换下托架、换减震器，这都不需要的。就这么小东西，咔啦咔啦咔啦响，把它换掉就好了。这位小哥哥呢，到我这来，黄师傅啊，你看我摇窗机怎么没反应呢？我们钥匙已经打开了，这个摇窗机它是动不了了。你看，我们摇窗机在响，但是玻璃它没动，前面玻璃很响的，摇窗机也在响。但是我们玻璃上不去，玻璃上不去，他总以为认为是开关问题，证明说我们的电路是很好的，是摇窗机坏了。摇窗机坏有两种可能，一种是我们摇窗机的钢丝已经断掉了，它在里面冻状；还有一种就是玻璃，它有一个叫做夹紧器，把玻璃夹住的，装在摇窗机上的夹紧器脱掉了，但是这个可能性不大。这个摇窗机啊，它没换多久的，可能换了1年多。1年多为什么它们两边都不坏了？可能是这个样，它有一个可爱的小宝宝坐它的车。那美的就跟弹钢琴一样的，在这上面不停的上下来回这么搬，我们长时间这么频繁的工作，就会造成我们摇窗机的损坏。它没有冷却的电机或者是钢丝层部分，它就会坏掉。不排除质量问题，但是呢，平时使用的时候也要注意这些问题。等一拆开以后，我带给大家看一下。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个面板拆开了，发现它是钢丝层断了，摇窗机要换掉。这两个情况可能是一样的，两个摇窗机都要换掉，报价给客户就动手开工修复了。心理问题你去找医生，车子上的问题可以找老黄，但是车上没有问题我也解决不了。前几天我修理厂来了一台修不好的车，这是一台只跑了3万多公里的速腾，车主是一位女司机，
他跟我讲这个车子是一无是处，车子顿挫、抖动、噪音，各种难以忍受的问题，才3万公里啊！他已经跑了2家 4S 店，都说没有问题。在他的主动要求下 ，4S 店顺水推舟，换了减震器、轮胎、火花塞，噼里啪啦一大堆东西，花了7、8千块钱。结果车主感觉问题还是依然存在，跑了160公里到了我这里，我就带着他试车，结果还没开出100米，他就喊：“感觉到没有？感觉到没有？是不是有卡顿？”我瞬间明白了 ，AT 变速箱的换挡当然有轻微的顿挫，这是很正常的，1档换2档，2档换3档都会有顿挫的。他就把这个当成一个故障，到了路面不平的地方，他就感觉到忍无可忍的抖动，受不了，这个车子没有办法开。其实这个时候我已经确定了，不是车子的问题。因为我在驾驶的过程中，车子真的没有一点问题，这个问题在人不在车，但是我又不能直接跟他说，我只是委婉的告诉他，你原来开过日系车吧？他是在这之前他有开过日系车，这个问题的根源我就找到了。习惯了 CVT 变速箱的平顺，他现在很难适应 AT 变速箱的操控。我跟他讲了1个多小时的道理，我没收他1分钱，结果呢，他还会时不时给我来信息，说黄师傅，我觉得这个车子这样，那个车子那个样子。我就耐心的再跟他解释。总之，他随时随刻都在疑心他车子有点问题。但是我只是一个修车的，解决不了心理问题。也提醒各位车主，人间没有完美，机器总有局限。太过在意，折磨的是自己，遭殃的是钱包。听懂了，跟老黄点个赞好。现在的汽车圈比古代后宫还乱，某一个品牌老是刹不住，与此同时，另一个品牌总会很默契的自燃。对不起啦，我不敢说这个品牌的名字，动不动可能就会500万的赔偿，真的会要我老黄的命。高深的技术我确实不太了解，是不是驾驶员总是把电门当刹车，我也不敢评论。我就是觉得百试不得其解，如果一个电饭煲非常高科技，技术很成熟，但是一不小心烫到了手，请问这个电饭煲算不算好产品？毕竟这个品牌是改变了驾驶习惯的，这一点适当的质疑应该合理吧？我们现在很多人怎么都是信徒，相信的就一点质疑都没有。对国外的品牌是这样，国产品牌也是这样。自燃这个事现在不太好说，因为燃油车的自燃概率是1/1到2，目前新能源车自燃概率是0.3%到0.5%。数据上，新能源车目前的自燃比例远低于了燃油车，但这个也不客观，因为新能源车整体上都是近几年才上路的，相对还比较新。或许再过5、6年，我们才能真正的看出新能源车的自燃率是不是会超过燃油车。我不支持钛粉，更讨厌刻意黑，但真的受不了一味支持国外的品牌，对国产车充满鄙视的那种态度。世道沧桑，汽车和别的行业一样，终究我们是要赶上来超过去的。这个阶段刻意的做反派，有的拿了钱我们可以理解，没有拿到好处的那算个什么东西呢？同意老黄这个观点吗？昨天下午这位车子来找到我，黄师傅啊，我这个车子一直在漏水。昨天下午我们就给它整个冷却系统加压，就发现这个水箱盖啊噗噗的冒水。因为这个水箱盖啊，它没有单独换的，我们就把整个副水箱给它更换掉。好了，我们就试车，在试车的过程中，这个水箱这里就不停的泄压，冷却风扇也开始转了。再过一下子，这个水管呢，砰的一下冲出来了，气囊床冲掉了。怎么判断它呢？我老黄把经验告诉大家一下。首先，我们这个水管，哪怕这水温走到中点了，这个水管我们可以捏得动，但是呢，昨晚试车的时候呢，这个水管呢，我们捏不动了，就是打足了气的皮球一样的。我们的水管不停地在水管接头旁边冒气，从这里，从其他的任何地方水管呢，喷出股气出来。还有一个就是说，我们启动的时候，这个水喷出来吧，不管是冷车、热车，它是不会喷出来的。第二个，我们的冷却风扇在不停地工作，其实我们冷却风扇是间接性工作，它不停地工作，这也是一个判断它。我们也可以从排气管里头判断它，一启动以后它就滴水。还有一个，我们的发动机跟平时的带水不一样，它会有略微的有点在抖动，加速没有原来力量大了，水温迅速升高。通过这些现象，我们可以判断它气缸垫充了。黄师傅讲的这些东西，这几个主要的原因，下次你可以用黄师傅这个经验，可以判断出自己的车子是不是气缸垫充了。大家听明白了吧？听明白给老黄点个赞哈。今天粉丝打电话告诉我，黄师傅，我的宝来车子换个三元催化多少钱？我问他跑了多少万公里，他告诉我50万，50万公里跟换个三元催化是非常正常的。我就告诉他，这个三元催化很贵的，他讲我就买几百块钱，你那里有没有？我告诉大家一个细节哈，
收破烂的到我这里回收。一般的三元催化这个芯子800块钱左右，好一点的1000多，再好一点的2000多块钱。你想一想，他收购的这个芯子，旧的三元催化的损坏的陶瓷里面的芯都要800、900块钱，你买一个200、300块钱的三元催化器有用吗？真的是一点作用没有。我当然拒绝了他，我说我不换，换了以后可能到时候你看这是某某某某师傅这个地方换的这个三元催化，你看我的故障码依然存在，还是三元催化的事情。我在这里善意的提醒大家，如果你的车子行驶了30万公里，或者是更多的公里数，你的三元催化损坏了以后，千万不要去先装三元催化，因为30万、50万公里以后，我们的发动机的工作状况不是很好，它的排放基本上达不到标准，还有一个它的烧机油现象会严重。如果你换上新的三元催化，用不到几个月，你的三元催化堵掉了，这个时候你再去清洗再去更换，晚了。30万公里、50万公里。这个发动机基本上差不多了，一定要先把你的发动机修好了，你再去更换三元催化，这个时候你就不会走弯路。下一期黄师傅教你怎么轻松的判断自己的三元催化是否需要清洗和更换。我们的车辆行驶的公里数多了，不可避免的就要清洗三元催化或者是更换三元催化。三元催化的使用寿命一般是10万公里，但是我们只要是平时注重三元催化的保养，加正规的汽油，发动机让它正常工作，我们三元催化可以使用到20万公里甚至更长的、更多的公里数。那么我们怎么知道三元催化是否要清洗或者更换呢？首先，三元催化以后工作不好的时候，它有显示故障码，我们用这个电脑一查，它故障码会显示三元催化效率低，还有一些很多的东西。如果显示这个故障码，你的车子只行驶了5万、8万公里，我们的三元催化大概是没有问题的。它只是说氧传感器可能是中毒了。所谓中毒，它就是说你加了不合格的汽油，你的发动机工作不正常，烧机油了。我们一般把氧传感器拆下来进行一下清洗，或者是氧传感器有问题，我们把它更换掉就可以了。第二，我告诉大家一个很简单的一个自检的方法。当我们去保养的时候，你可以把车升起来，发动机冷却了一段时间以后，要戴着手套好，大家一定要戴着手套，或者是拉块布放到上面，轻轻的敲打一下。如果假如听在里面有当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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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个瓷器相碰的那种声音，三元催化可能破了，这个时候没有什么清洗了，毫不犹豫把它更换掉。第三种最简单又直接的方法，我们用内窥镜检查。我们拆掉氧传感器，把内窥镜的管子深入到三元催化里面去，可以看到三元催化的好坏，看到没？当然还有更多的方法去检测三元催化，比如说电压，通过它的温度等等等等，这个老黄就不一一细说了。汽车市场，我们最能占别人钱的不是汽车出口，而是我们的汽车轮胎。用2021年的数据，中国轮胎出口大约是700亿美元，但与此同时，国产轮胎在国内市场上占比例也只有1/3，在私家车的比例中还要更低。10多年前，我们很多轮胎生产企业还在摸着石头过河，质量确实参差不齐，比不过国外的那些百年品牌。但是现在这个领域基本上是半斤八两了，只不过在品牌零售领域还差得比较远。我举个例子，你在马路边看到那些修车店的招牌，很多都是国外轮胎品牌在上面的，为什么呢？人家给钱呐。所以很多车友问我国产轮胎好不好用，我也不知道怎么说才好。多数人都是在市区上下班，本来对轮胎的要求不是特别的苛刻，哪有什么不能用的道理呢？至于好不好用，90%以上都是心理因素。国外能接受国产的轮胎，国内偏爱进口品牌，这真是一个很大的怪现象。希望更多人尽快认识到这一点。安全参数都是有标准的，性价比方面国产优势很大，实在不比厚此薄彼。也希望国产品牌尽快成长，别让我这种修车的老头子看一辈子都是国外品牌挣我们的大钱。B 级车卖的比 A 级车还便宜，最近很多人被东风雪铁龙便宜9万块钱刺激的不得了，我有好几个朋友都跑到武汉去买了。雪铁龙能不能买这个问题我实在不太好说。作为汽车，雪铁龙没有什么毛病。面对国内市场，雪铁龙一直都很水土不服，外观设计踩不到中国人的审美观点，内饰配置早几年更是自顾自的玩个性，整体销量年年下跌，才倒逼出这一次半价大促销。我修过比较多的法系，主要问题是发动机烧机油，还有发动机爆震的这些故障。它的原因呢，就是发动机的工作压缩比相对比较高，对油品要求更加敏感，还有那个 1.2T 的3缸发动机，性能我们就不说了。可靠性在国内表现的也是一般，但在几乎半价的条件下，这样的雪铁龙系列还是挺香的。如果不具备条件享受这种优惠的，一点都不要难过。第一，雪铁龙这样玩，我相信
就是一时的热闹，对整个车的品牌竞争影响力并不大。也许过不了3、5年，这个品牌的 4S 店可能比现在还要少。第二，雪铁龙这样搞其实只是一个象征，象征国内燃油汽车市场真正进入一个白热化的竞争时代。也就是说，接下来很多品牌可能会玩类似于这种骨折销售，因为对于车企，有时候哪怕亏钱也不能断了资金链。你今天错过了雪铁龙的，或许亚洲龙就在前面不远的地方在等着你。放心吧。看看这个车主是怎么被坑的。这是一份保养清单：换防冻液180块钱，循环清洗要360块钱，刹车油180块钱，循环清洗更换又要360块钱，换火花塞360，清洗节气门和燃油系统297，换4条韩泰轮胎，每条650块钱。我粗略的算了一下，好家伙，3900多啊！这是一台18年的途观，跑了4万公里，去 4S 店做保养，结果车主就收到了这份清单。轮胎的寿命是3到5年，或者是6到8万公里。这个车子至于4条轮胎同时一起换掉吗？防冻液和刹车油都搞循环清洗，这个噱头是不是有点用心过度了？你们这种吃相，不等于就是把车主往我这个修理厂赶吗？这一套我们照单全收，全部算下来最多也是2000上下，更何况根本就没有必要。4万公里的车根本就不需要这样折腾，你折腾多了反而会容易出问题。我把这个案例讲出来，是提醒关注我的车主，车子没有明确的故障，尽量远离这些看起来有必要但保养手册根本没有提的这些维修项目。听我一句劝，你就算不在乎花这些冤枉钱，也请记住，大部分的汽车故障可能都是修出来的。能不能听懂？理解的点赞支持一下。